了，你干啥？老弟啊，跟你做事效率就是高啊！别这也干，我就这一会干就完了。谁敢跟你拉的？你买的这是啥玩意儿？这是西瓜，还西瓜3、2、1，我真的服了你们两个了！我爱你，亲爱的姑娘。啥也不是，吃个饭，醒目一点，等下我女朋友过来吃饭。哎呦我的妈！阿生到家了，到家了，到家了。田里面来了！哎呦我的妈！真香。怎么没水呢？啥也不是。别带我来帮你。什么声音啊？没事，来吧。1，哎呦我的妈！